Omicron 在台湾蔓延，主要症状竟然也有了变化。先前喉咙不舒服是最常见的确诊症状，没想到现在被咳嗽给挤掉，成了 Omicron 最主要的症状之一。超过一半的确诊者都会咳嗽，喉咙痛反而变成了第2名。而 Omicron 在台湾也出现首例重症患者。首例就是我们这个本土的 Omicron 的这个。本土的中重度以上的个案，这是一例中度的肺炎，按18548这位亚东的一个住院的病患她是70多岁本国籍的女性，她先前并没有接种过新冠的疫苗，本身有多重慢性病史。虽然出现重症患者，但轻症或无症状患者还是占多数，就怕拖垮医疗量能，该怎么分流？指挥中心也公布进度，目前北中南已经启动11家加强版集中检疫所，总共有1221间房间。只要是无症状或是轻症患者，而且并非高龄、慢性病、怀孕或者没完整接种疫苗14天等身份，以及生活可自理的人，都能住进加强版集中检疫所。目前已经有将近60%的确诊者成功分流，能够把轻症的移到集中检疫所来，准备了1221间。那相对是够。Omicron 流行症状再出现变化，防疫政策势必得再检讨，也为疫情再添变数。记者张正明、徐国豪台北报道。天还没亮，本乡民众在松基大排长龙，填写完健康声明书，排队等待进大厅报到。因为指挥中心前一天宣布，春节期间前往金门、马祖、澎湖的旅客有症状必须做快筛，但是有民众觉得上路太赶，而且难以落实。有些想要隐藏啊，我们也不能说去阻挡他。通知的是蛮仓促的啦，通知的是太慢。另外就是说，他这个有漏洞，所以要不如干脆就是鼓励性的无症状者愿意快筛的，给予一个奖励。这项新政策就是前往澎湖、金门和马祖的旅客在机场报到的时候，要填写健康声明书。过去14天之内有症状就要快筛，如果只有24小时内快筛或是 PCR 阴性证明，可以办理登机。民航局统计，29号搭机赴金马澎的旅客一共有10967人，专家推估阳性率不到1%，推算可能有近100人因为快筛阳性无法返家。我们实际来到现场，民众填完几乎全数进机场，没有人勾选有症状，快筛站空荡荡一片，来的2个人都只是求个心安。是没有症状，可是我想说做一下比较安心。离岛的医疗不是很完善，所以我觉得应该是要保护自己和保护那边的居民。象征意义是会大于实质的意义，勾取这个有症状的部分，或许就会耽误到他们原本的一个行程规划。有相关的症状，不见得一定会如实的告知。新措施让民众自主勾选有症状才快筛，并没有强制力，是否能够拦截病毒，效果恐怕有限。记者林英伟、王一仲台北报道。